大家好，我们今天来用字母 C 画变色龙。先画一个大大的字母 C， 在纸的中央画一个字母 C， 画一个弧线，这是变色龙的头，然后画大大的眼睛，点上两个黑色的脸珠。好，我也来画眼睛，我这个眼睛是凸出来的。画大大的嘴，然后画上鼻孔，他的眼子上有凸起。画两个三角形。他的尾巴是卷起来的。变色龙有一条又长又卷的尾巴。画变色龙的肚子和他的脚。条弧线是他的肚子。给他们连起来。画变色龙的手。画两个字母 L， 然后呢再画上手指，给变色龙画上背鳍，在字母 C 上画上一圈三角形，给头上画一个角，画一个树枝，变色龙爬在这个树枝上，画上两片树叶，画两根长长的直线，这个就是树枝，然后再画上两片树叶。我们来上色吧，变色龙和蜜脸画好了，你喜欢吗？雾白凡水又耐看，下次再见哟，拜拜。